我现在唯一拿得起放不下的是筷子，唯一卸进去出不来的是被窝。爱一天中最好的时光就是洗漱完之后躺被窝里玩手机。三，早起的鸟儿有虫吃，早起的虫儿被鸟吃，所以我安心做一只懒虫。四，18岁你说什么我信什么，那个年纪真好，你说我爱你呀我就好开心，说你想我我就加倍想你，现在你说我爱你呀我想你呀，我就在心里想就来一个骗子。五，我想来擅长自我保护的方式是，一旦察觉对方冰冷的态度，我就会退避三舍，不会主动去捂热这段关系。六，说了你又不听，听了你又不懂，懂了你又不做，做了你又做错，错了你又不认，认了你又不改，改了你又不服，不服你又不说。七，人越成长越觉得生活就是一部西游记，悟空的压力，八戒的身材，老沙的发型，唐风一样絮絮叨叨，还离西天越来越近了。八，忙的时候虽然累，但是忙完了会特别畅快舒服，闲的时候虽然爽，但是闲的时间长了心就慌了。九，没事听听别人口中的自己，这比看大片还刺激，你会发现你什么都没做，但已经演了好多版本，都是大角色。神，每天默念100遍，要积极乐观笑对生活，结果坚持了不到半小时就觉得我积极个屁，我不开心就是想骂人。愿你历尽千帆归来仍是少年。更多励志情感美文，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